Hi guys, what's up？ 欢迎回到 I'm Birdie。因为 Kim 最近在忙着最强推高昂的事情，分身乏术，所以这一期暂时由我来代替他。这次依旧是粉丝寄过来的1号弩，名字也特别的酷，叫 Cobra King F8 Plus， 眼镜王蛇没有，而且还是第8代的升级版。赶紧进入特写环节，让我们一起进步吧。F8 Plus 的顶部前方有着翼状的造型设计，后方是常见的碳纤维冠部。整体也十分的光滑，犹如一条刚完成蜕皮的蛇，而且整体呈流线型。设计师说这样的设计可以降低风阻。Cobra 觉得市面上的干面纹路基本上都会有一些细微的误差，所以这支1号弩干面采用了数控显削。抛光后的干面不仅与设计要求一致，而且纹路也特别的清晰。指部和根部稍微凸起一点，与 TaylorMade 的双曲面作用大同小异。底部的前方和后方各有一个可拆卸的配重块，并且设计成了独特的5边形，视觉效果还是不错的。前方和后方分别写有 Low 和 High 2个英文，把配重块放在不同的位置，方便打出高或者低的球路。套管是我觉得最赞的地方，因为球手只需要找到自己想要的度数就好了，一目了然，也不用去算加减，或者还得拿张对应表去摸索。F8 Plus 的套管设定分别有8度、8.5度、9.5度、10.5度、11.5度，以及8.5度、9.5度和10.5度情况下干面再扣一点。我们手中这款 F8 Plus 套管设定在了9.5度。杆身就不是标配的了，是粉丝自选的 2AD IZ6， 长46寸 ，X 硬度，重65克，握把的名字则有点长了，叫 Golf Pride MCC Align Plus 4。让我们看看这个组合的搭配能发挥出怎样的水准吧。OK， 现在用10颗 Titleist Pro V1 开始测试这一支 Cobra King Cobra F8 加。我把套管设置到9.5度，性感的杆头一般般了，对 2AD 一般般了。好吧，开始测试吧。Go！ 都不知道是打好还是打坏，反正手感就很棒。这种打感太舒服了。好爽，几乎都在一个地方哦，有点偏指部，哇，还行哦。是不是我还没有到达 X 的水平呢 ？Here we go, let's do this。就一杆，为了不负我的粉丝寄来的球杆，要得有努力一点，把它抽出宇宙吧。看起来不错哦，跳，还行。好 ，King Cobra F8 Plus， 看一下数据吧。浅蓝色的区间标志出我过去半年统计下来的平均数值，灰色的线条代表刚刚10次击打下来的平均数据。杆头速度和球速分别是105.5和153英里，看来 Kim 的状态还可以。起飞角15.9度，倒旋3233，最高点42码，这3组数据也没啥可说的。飞行距离和总距离分别是258码和275码，中规中矩，也还行吧。OK， 评分环节，外观3分，如此前卫的外形设计 ，Kim 一时间有些接受不了，可能太不够 fashion 吧。手感5分，给5分是因为满分只有这么多。如此柔和的手感，就算打上1天，手指也不会痛。容错率5分，哇塞，飞出去的球路 super 值，简直是黑科技啊，屌爆了！距离3分，虽然没有达到 Kim 理想中的距离，但及格的成绩还是有的吧。声音5分 ，Cobra 的数控显削技术果然不是吹牛的，声音非常的扎实 ，I like that。在京东和淘宝并没有找到这款 Cobra F8 Plus 的身影。跑到了 Cobra 在美国的官网之后，发现它的售价仅为249美元，折合人民币1700元。看在它这么便宜、距离还不错的情况下，性价比给你3分。在这里稍微剧透一下，这款 F8 Plus 的升级版本 F9， 我们 I'm Birdie 已经测试过了，预计在接下来的几期它就会闪亮登场。再次感谢球友寄来的这支 Cobra F8 Plus 给我们 I'm Birdie 测试。接下来是观众问答环节。嗨 ，Kim， 现在想问你个问题，请问杆身的高、中、低折点它们有什么区别呢？ OK， 折点的英文叫做 kick point， 而它就是杆身在击球时发生折叠的点。一般人会认为高折点、中折点和低折点相差的区域比较大，
但它其实只是在杆身的下半部分发生的，不然杆身就无法打了。高折点的杆身一般适合挥杆速度比较慢的人，而低折点一般适合挥杆速度比较快的人。好吧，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有什么问题，可以在下方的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一定会亲自回复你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，别忘记了订阅和转发哦。Alright guys, that's a wrap.